夏日炎炎，空调房里的温度与外界的热浪形成鲜明对比，这种温差变化加上夏日多雨潮湿，很容易导致感冒。感冒本身并不可怕，但随之而来的夜间咳嗽和痰多却让人难以安眠，影响第二天的精神状态和工作效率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如何在不依赖药物的情况下，通过一些生活小妙招来缓解夏季感冒后的夜间咳嗽和痰多问题。调整室内环境。首先，我们从调整室内环境开始。夜间咳嗽往往与空气的湿度和温度有关，使用加湿器可以增加室内湿度，缓解呼吸道的干燥感。同时，保持室内温度在24至26摄氏度之间，避免过冷或过热，减少对呼吸道的刺激。改善饮食习惯。饮食对缓解咳嗽和痰多有重要作用。夏季应避免食用辛辣、油腻和生冷的食物，这些食物可能会加重咳嗽。相反，多吃一些润肺止咳的食物，如梨、蜂蜜、百合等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症状。增加水分摄入。充足的水分可以帮助稀释痰液，使其更容易咳出。白天要保证足够的饮水量，而睡前2小时尽量减少饮水，以避免夜间频繁起床上厕所。采用合适的睡姿。夜间咳嗽时，尝试将头部抬高，这可以减少痰液对呼吸道的刺激。使用额外的枕头将头部垫高，或者调整床的角度，使其头部略高于脚部。睡前放松身心。紧张和焦虑会加重咳嗽症状。在睡前进行一些放松身心的活动，如深呼吸、冥想或轻柔的瑜伽，有助于缓解压力，促进睡眠。增加身体活动。适量的身体活动可以增强免疫力，帮助身体更快的恢复。但要注意，运动不宜过于剧烈，以免出汗后受凉，反而加重感冒症状。利用家庭疗法。一些家庭疗法也可以帮助缓解咳嗽和痰多。例如，热水澡或蒸汽吸入可以帮助打开呼吸道，减轻咳嗽。另外，自制的蜂蜜柠檬水或姜茶也是缓解咳嗽的传统方法。注意事项：在尝试上述方法的同时，也要注意以下几点：避免吸烟和二手烟，烟草烟雾会刺激呼吸道，加重咳嗽；保持室内空气清新，定期开窗通风，减少室内空气污染；适当休息，充足的休息有助于身体恢复。避免过敏源，如对某些物质过敏，应尽量避免接触。夏季感冒后的夜间咳嗽和痰多虽然烦人，但通过调整生活习惯和饮食，我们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这些症状。记住，健康的生活方式是预防和治疗感冒的最好方法。如果你的咳嗽持续不愈或者症状加重，请及时咨询医生，以排除其他潜在的健康问题。希望上述建议能帮助你度过一个舒适安稳的夏季夜晚。